大家好，我是老丁啊，今天来修一台小师妹的梦中情车啊。长城炮，这台车车主觉得他拿的都好，就是有一个问题，开起来想睡觉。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什么问题，录试一下。它这个车开起来就是有个那个嗡嗡的声音了，受不了，30码的时候都有，特别大，而且速度越快越响。但是我们国产车这个长城炮做的真心不错。虽然它是个皮卡，你看没，配备了那个8档的变速箱，而且还是手自一体的，还带换挡拨片，还带巡航，比较牛啊，进步很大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才跑了5万多公里，会出现那个轴承的嗡嗡嗡的声音。我猜想可能是不是车挽了一下泥巴，进水了之后引起那个轴承提前那个损坏吧。经过检测分析啊，这个声音就是由这个前主轮传出来的。现在我们把它拆开，看究竟是哪里损坏了，有那么大的噪音出来。有一天就要下雨，我们工位也满了，我们就这个找了个角落来拆它。努力的人他是不挑环境的。哇，怎么这么紧呢？不用闪。拧回来怎么办？拧回来你脑部会心疼的。这只轮子怎么搞不下来呀？我怎么这么紧呢？走。现在我们把那个轴承这一块全部要拆下来。要把刹车卡钳呐，还有半轴大螺母啊，上下支臂的球头全部得拆掉，工程量还有点大啊。怎么这么紧呢？哎呀，不行不行！做的还是蛮扎实啊，这么厚的铁啊！它这个长城炮这个底盘都是仿那个8道做的啊。这个长城的制造的比较良心啊，每一个螺上面都带有销子啊，生怕螺丝松开了，保证安全。怎么这么紧呢？哇，好，哎呀，看一下最后货手是不是它啊？这种发坑的感觉，这好响。现在就把它分解啊，受不受得了？可以吗？弄点劲。这个前头轴承的法兰我们拿下来了，看到可以明显的烧了啊！这上面应该是白亮白亮的，这滚珠全部都烧成这样了，这上面已经全部麻了，应该是经过泥沙的。不过它这个轴承设计蛮好的，是个滚珠的，有那种滚珠的寿命短一点的。这看着这么扎实的东西，怎么这么容易坏啊？它这个轴承呢，可能是涉水之后进了水，然后就停了，上面就锈了。那个水跟里面的黄油在一起，就成了这种垢的，就不能润滑了。它这个轴承呢，其实蛮大的负荷，既要承受车身的重量，又要承受滚动的那种力量，而且要高速运转。如果说没有这个黄油来润滑的话，就容易烧掉。所以说我们车辆进涉水之后，一定要多踩几脚刹车，多运转一下，然后再停下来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轴承压下来啊。哎呀，搞不动了，我操！哎呀，好紧啊！好大的轴承啊，这么厚！你看这轴承比一般的轴承都宽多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比一般轴承都大都厚。我们把这个轴承孔位刹一下啊，然后再打点润滑油，靠近一点点。这是个新轴承了啊，我们把中间放那个手套，防止它里面两个半边掉出来，那就轴承蛮容易损坏。新轴承压的时候只能压外径，不能压内径。湿滑的很呢，直接按。哎呦喂，刹车卡钳上去啊！老子不要的还中间嘛用的嘛？我长个见识不行啦！你看那头上油光光的，嘿嘿，小手的很。装好了，兄弟们，试车啊！但是拆了刹车片之后，上车之后一定要先踩几脚刹车啊！
要不然的话，啥子是第一脚是没有的。轴承换了之后，开在路上超安静了，超丝滑，蛮舒服的。长城炮虽然是一台皮卡车，但它这些配置跟一台思域车是一点差异都没有啊，甚至比越野车还更强大，还带几把锁。兄弟们开着长城炮去水里玩沙玩水的时候，一定要多爱惜它。就是下来之后上来的时候，一定要把它清理一下，然后把里面的水搞干净，免得这个运动部位生锈了之后又要花你的米了。这期就到这里了，拜拜，兄弟们。